烹煮食物很会用到的陶碗。可是正常一般的陶器啊，如果上火的话，纸火的话可能会裂开，对不对？对对对，啊、所以一定要用专用的，对不对？专用比较特殊的。所以这个台湾买得到吗？等下跟进口商比较。进口商哦。那如果用一般的平底锅呢？可能还是会裂开。哦，好。然后就是我们自己做的手扶一斗的 sauce。介这是用红黄椒下去熬的吗？对，青椒跟大量的番茄熬煮，好，炖煮的时候。好，麻烦你了。那加两个蛋。然后再把培根放上去，还有腊肠。嗨，然后放进烤箱烤就可以了。上烤箱烤多久？上烤十分钟就可以出。十分钟？哦。因为要让它蛋白熟。所以我刚吃到那个蛋那么嫩，是因为它直接就生蛋下去烤。对。